一只角雕猛烈地发起攻击，它那13厘米长的鹰爪瞬间锁住一只吼猴。作为世界上体型最大的鹰，角雕可以轻易捕捉与之体型相当的猎物，猴子、树懒和长鼻浣熊等都在它的捕食菜单上，其在猛禽界的地位如雷贯耳。角雕即便是食物链顶端的捕食者，但是全球野生角雕现存的数量不超过8000只。受到栖息地缩减和人类猎杀外，角雕的繁殖率低，它们每2至3年繁殖一次，每窝仅产2枚蛋，但是通常只会孵化第1枚。角雕夫妇将全部精力放在先破壳的幼雏上，在雨林中唯有高耸入云的巴西坚果树，角雕才会选择在上面筑巢。这些新鲜采摘的树枝并不是用来装点巢穴的，这对角雕夫妇懂得借助于一些含有化学物质的植物树叶，可用作驱蚊剂。在这个巢穴中，角雕夫妇正在精心地孵化他们的幼鸟。历经50天的孵化期，角雕幼鸟终于出生了。鸟妈妈负责在巢穴中看守它的孩子，同时帮助幼鸟遮挡炙热的阳光。角雕属于一夫一妻制，是一种充满家庭责任感的鸟类，父母双方共同抚育这只幼鸟，直到5个月后，幼鸟就会长成父母这般巨大的体型。角雕爸爸从外面带回来食物，是一只吼猴，这也是喂食幼鸟的食物之一。鸟妈妈把食物撕成一块块的碎肉，喂到幼鸟的嘴里。在喂养雏鸟期间，角雕夫妇需要捕猎约200只的猴子或者树懒，才能满足幼崽成长的需求。在亚马逊雨林中，春末的雨水下得特别频繁，在倾盆大雨的时候，角雕的巢穴被雨水淹没。如果雨一直下的话，淋湿的幼鸟会面临冻死的风险。角雕妈妈全心全意为幼崽遮风挡雨，幼鸟何时才能脱离危险？她一直在盼着雨停。随着干湿季的替换，现在距离角雕幼鸟出生已经过去5个月时间。处在旱季的当下，角雕夫妇的育幼责任变得更加艰难。父母把食物带回巢穴，体型几乎和父母一样大的幼鸟可以依靠自己进食，多亏了他父母用心的呵护。这只小角雕在巢穴中终于熬过了几个月的脆弱时期，它开始学习伸展羽翼。在巢穴中蹦跶的幼鸟需要锻炼飞行肌肉以及如何伸展羽翼，找到飞行的感觉。这只幼鸟很自信，它双目有神，望向更远的地方，以判断前方的路况，确认了无任何障碍的开阔天地。同时飞行的感觉也有了。幼鸟展开翅膀，将身体压低，以降低重心和减少空气阻力，然后直接从巢穴中飞出去。虽然幼鸟可以离开巢穴了，但是角雕幼崽至少需要父母陪伴至2岁，它才完全掌握飞行和捕食技能，从而开始独立生活。